这赛季最后一天了，想着过多一次无视距离，拿下这传奇印记。匆匆忙忙搜了大半局，好不容易搜的这么多药，又刚好是平原决赛圈，本来稳定的对局，应该毫无悬念拿下的。想着给针减上4、5圈安全距离外，买信号是7秒多，针减上立马接止痛，本来是能打上。鬼在省药，我看了一眼信号倒计时，就为了省这不到1秒的药，止痛药需要6秒，倒计时到0秒会有0点几秒的间隔才会倒，所以4、5圈倒计时，只要在5.8秒前打止痛是能打上的，但我点慢了，整整慢了0.4秒，要出事，毁了打不上这止痛了。我去了，我30几天止痛全没了，零花的为了上1秒的要你吗？6666，被倒计时机制做局了，还直接飞走了，要是我心态不好，直接就炸了。没时间管那么多了，没保护一样打，从哪里跌倒从哪里爬起，我不信了，我去了，这一次我要赢，气死我了！我直接不看航线挑战无视距离抗毒好吧，等上飞机再看，置之死地而后生。航线头居然就在加成，这航线都无需多想，直接加成控码，控完码后再观察降落伞，居然没人飞加成，唯一的降落伞还飞走了，2个飞进来，管不了那么多了，绕开后快速搜，你们搜加成有人往里边飞，你们就搜外边，如果有人落外边，我们就去里边搜，加成很大，不用担心撞上的，来加成的也不一定全是搜药，快别搜了4圈，刷一半了。搜第2波只搜了15瓶止痛，加上第1波搜的22瓶，一共37瓶止痛。熔毒单人搜纯止痛的话，好难破45止痛加。4圈刷完前提前关闭，自动拾取，不然过会打药时自动拾取夺舍屏幕控制权直接碎掉就舒服了。37止痛加上6根针，算45瓶止痛。赛季末传奇，虽然圈内障碍物多，但我相信亲人车队不会让我失望。这次我不卡极限了，能碎我直吃，来吧，抗毒启动。我直接拿下，上局纯因为省药，我身上不仅针还没用止痛都还有17瓶，很多时候其实药是够的，心理作祟省药导致直接碎掉比比皆是，所以抗毒最忌讳的就是省药、贪药这2点。还有没晋级的铁铁吗？如果不想努力或是实在没时间，那可以直接看我主页了。